元尊前辈，想要彻底的救出灵兄和牧尘的御魂，必须要先找到玉心，让两者之间断开联系，不然还是会被召唤回来。萧炎也是将灵动和牧尘的事情说了出来。元尊点了点头，的确，他们二人的神体已经被抹除，只剩下御魂，而在天域中的御魂皆是和那神秘的玉心产生了联系，一般一旦产生就无法打开之间的联系，而这些御魂也永远的生存于天域中。可是现在的天域已经被摧毁，那个玉心不会也被消失了吧？萧炎疑惑地问道。元尊的目光扫视了一下四周这混沌之区，毕竟刚刚他们的大道巅峰力量的碰撞已经摧毁了整个天域，包括中枢区和内区以及外区，几乎其中所有的御灵和御魂都已经随着天域的摧毁而毁灭。如果真是因为天域的摧毁导致玉心也随之消失，那么就好办了。可是在元尊看来，这一切并非那么简单。当时他一人进入神奇联盟，以一己之力战整个神奇联盟，为的就是察觉出魔神的存在。结果那时利用气运之力的窥探，的确也感应到了一股极其隐晦的气息存在于神奇联盟的深处。当时元尊就算利用气运之力，也只能短暂的瞬间窥探到魔神的气息，而具体位置则是无法找到。所以这一次元尊能够徒手撕裂开天域的空间，最主要的乃是萧炎手中的天元令，那其中蕴含着气运之力，随着萧炎的捏碎之后，元尊就能够通过自身的气运之力与之产生准确的感应。可以说元尊也是利用了萧炎这一点，因为元尊在很早之前就窥探出萧炎必定会前去神奇联盟，届时就通过萧炎进入天域。而元尊的最终目的就是确定了魔神的存在，看来在神藏中所得的那些信息果然都是真的。天古浩劫中那些魔神都没有死，都是重伤陷入了沉睡。虽说那个时候的天古浩劫没有将大纣毁灭，并非是大纣这一方胜利了，因为当时5位无上相继陨落了3位，其中2位无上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活了下来，但至此之后他也没有找到那2位无上的一丝信息。当时虽然没有陨落，可是那2位无上的身影后来都不曾再出现过。而那些被称之为纣外影子，后来随着天古浩劫的结束，也是人间蒸发了一般，消失得无影无踪。但从那次神藏中得知的信息，那些纣外影子没有消失，而是以某种方法一直潜在了大纣中，甚至现在元尊他们一直在暗中调查纣外影子的身影。结果在今日，在这神奇联盟中的人造天域以及天域中的魔神就已经应验了他的猜想，这个猜想是他最不愿意接受的。如果真是这样，这些纣外影子必定在策划着什么大计划，而这个大计划的推动肯定会影响整个大纣，所以这就是元尊最担心的事情。当年的天古纪元可以说是大纣最鼎盛最繁华的时代，在那个时代，高阶天位神、巅峰天位神、半道神等神奇层层辈出，就算是主神都是诞生无数，可以说达到了大纣的最辉煌之光。然而在如此辉煌的天古纪元，一次纣外影子的入侵，一切都变了。至此天古浩劫诞生，无数神奇纷纷陨落在这一场毁灭级的浩劫中，从而天古纪元开始落寞，也是画上了完美的句号。不过通过神藏中的信息记载，元尊也非常的疑惑，当时那些纣外影子入侵大纣，将所有的大纣生灵神灵万物毁灭，与其说是毁灭大纣的神灵万物，倒不如他们在寻找什么东西。大纣中肯定存在着他们所需要的东西，至于什么东西谁也不知道。既然今日元尊已经知晓了自己心中的猜想，那么必须要从长计议了。他的心中自然已经有了对策，这也是他长久以来对诸神万界以及整个大纣9界中所发生的事情推测出来的。玉心并没有消失。元尊的话一出，让得萧炎、灵动、牧尘3人的眼皮跳了跳。难道天域都被摧毁了，那个玉心还是没有消失？这同时也让得萧炎、灵动、牧尘3人陷入了疑惑中。元尊一脸凝重，因为他的猜想如果是真的，那么他们的大计划实在是太恐怖了。旋即元尊的神圣金光再次暴涨，玄奥无比的大道神力开始凝聚在他的手中，一团蕴含着无比神圣的玄奥力量光球握在手中，仿佛可以左右整个世界的神一般。元尊手中的光团犹如太阳般耀眼，四射着炫目的光芒，光团中蕴含着无尽的气运大道。随着元尊的手臂一挥，光团化作了无数颗太阳一般，透过层层混沌空间燃烧着每一处区域，它们不断地向着已经被毁去的混沌空间聚拢，然后迅速融合、分散、炸裂，再次融合，如此无限循环。萧炎感到无法理解这种景象，但他还是感受到了其中的神圣力量极其之玄奥。直至最后，元尊的那股神圣力量纷纷融入已经被摧毁的混沌空间中，消失不见。萧炎、灵动、牧尘被元尊的这一操作给震惊到了，这就是来自一位主神的压迫感。但是随着那些神秘力量的融入后，并没有出现什么动静，反而一切都如此的安静，也就是这个安静给他们带来的心灵上的绝对冲击。元尊的目光直勾勾地锁定这一方被毁灭的天域，因为他知道接下来才是最令他都感到震撼的一幕。
萧炎、灵动、沐尘皆是疑惑地观察着四周，仿佛刚刚元尊的那道神圣玄奥的力量被混沌吞噬了一般。也不知道这种安静持续了多久，突然间，混沌空间竟是发出了一声万物爆炸的声音。萧炎他们的目光随着这道爆炸声望去，片刻之后，令他们四人震撼的一幕出现了：刚刚被摧毁的天域竟然正在重组复原，仿佛被什么无形的力量所塑造一般。他们很快就感受到了一道未知的强大力量在重组这里的一切，仿佛整个天地都在为此震撼。